老人家，请问一下，这里是不是卫生间啊？是哪样卫生间喽？指的是大饭店，里面样行样式都有，有炒菜，有火锅，样行样式都有。咦，这里怎么这么小？怎么可能是大饭店嘛？不信你就进去赶一下嘛。老板，来个回锅。咦，德生，我看到你好像下面在这点小伙子给他研究点大生意。让他大声一点。啊，小伙，来问我这是不是卫生间？这农村的哪得来卫生间嘛？不都是大茅坑吗？我给他讲这是大饭店，喊他进去搞两口。耶，你要德生嘛，搞出那种气头。搞起头，还跟我谈点普通话些。哟，你一辈子已经住在这种球上。